生选一条，自己的幸福自己决定。大家有看最近很夯的捧花游戏吗？没有哦，没关系，我也是第一次看到。就是剪彩游戏，他直接将罐子一条一条的帮我们剪断，剩一后一条留着的就是说要捧花了，也可以啊，都可以，好玩就好了哦。我们把最重要人生的精简交给我们冠荣。冠荣，你是在开那个修改衣服的，然后你进来再把剪刀的，确定吗？好，好，帮我剪掉啊！不能偷看哦。哇，你先不要有表情，不要有声音哦。好，第二条，第二条，真的吗？哇，好，来到了二选一的人生道路上了，我们请选。还真的吗？哇哇！来，我们请冠荣，请转身，恭喜，是我们这位美女，来给她一个爱的抱抱一下。